楼上的锁来叫我的安息，身心疲倦困乏的人靠守在我怀里。我本劳苦疲倦忧愁，我几千来归主，在主怀里我的安息，他使我心欢喜。我听耶稣柔声地说，我有生命活泉，干渴切慕之人的人，我必赐他活泉。我心干渴来叫耶稣，他赐生命活水，心的滋润灵的苏醒，我紧靠主而活。我听耶稣柔声地说，我是安息之光，来救我的得见晨光，全路晨必照亮。我举目仰望主耶稣，他是晨星朝阳，在他光中行人前往，行完在世